欢迎收看《医师好辣》，介绍6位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医师看诊行医，可能没有你想象中帅气。医师们会面临哪些尴尬、悲惨的窘境呢？今天就来告诉大家。好辣军团们又遇过哪些好笑的情况呢？值班小吴是夏雨桐。大家好，我是夏雨桐。在这边先恭喜范瑞君出了一本新书。是的，谢谢瓜哥，我最喜欢的表演。是的，听说是真的是坊间比较没有的一个小孩子的观点，用表演的观点来切入，然后结合绘本，然后结合小朋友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想象力跟如何寻找自己这件事情。是 QR code 是有音对我自己说故事，然后分为2个版本。第一个版本就是照文字上，所以小朋友想要学字的时候，他就可以边听边看那些文字学。然后另外一个版本呢，就是因为为什么会做绘本，就是因为有一些想法其实我是会放在图画里面的，适合几岁啊？他2到8岁都可以，而且因为我就是接下来每一个月会出1本，一共会有3本。那我们谢谢范瑞君，恭喜范瑞君。谢谢这本先送给吴东彦好了。刚小孩刚刚生，所以在1年半之后就可以看了。谢谢谢谢谢谢光，小孩聪明，听说现在自己换尿布啊。对，小朋友教育非常重要。我们现在做人也是要从小开始教育。其实我们常常在医疗剧当中看到医师开刀问诊，哇，动作都超帅气，也非常威风。但现实生活当中真的有这么帅气吗？医师看着没有想象中那么帅的，你看一下。医师救人好帅气，手忙脚乱超狼狈。是的，对，你有碰到这种情形吗？我有，因为我基本上我觉得医生如果碰到我这种病人，都一定会很狼狈。因为我印象很深刻，我有一次呢，就是我妈妈带我去急诊，然后那一天我是就是身体不舒服一直在吐，那基本上应该是食物中毒，因为就我妈妈扶我嘛，可是又要必须办理一些那个急诊的手续，那刚好有一位急诊医师就路过，他就说：“那妈妈你先办手续。”是，他就非常帅气的一手就这样抓住我，然后要扶我进去。因为看到下一栋挖来，对，然后挖来，就殊不知我一这样之后就，然后就突然，而且不是说只是溢出来，因为我说那时候是喷射，就我 hold 不住，哎呦，所以我吐的那个医师就从脖子就是这边这样，全部都是。那我很抱歉，但我还是一连吐了2次。哎呦，吐完之后走过去所以又那天是肠胃炎吗？还是？对，就是食物中毒。食物中毒。身为一个外科医师，医疗剧呢，每次你开完刀，什么人家跟你鞠躬说辛苦了，然后拍拍手，那都是假的，我从来没有过。每次开完下来就是说，那个记录要记得写哈，那个要记得开，大概都是这样。好啊，然后我们外科遇到的比较狼狈的状况，大部分还是在手术当时的时候啦。那比如说是一个很大量的内出血，你一剖开，那个血就这样流出来嘛，流出来，因为我们身体也要靠着手术台，不能离病人很远嘛，靠着手术台，血有时候流下来呢，它就虽然我们有穿防水的东西，可是它慢慢的还是会渗到你的裤子里面去啦，甚至滴到你的脚这样子。哦，然后我们的手这样，因为也要进去做一些处理，所以虽然也都有防水，可是到最后你脱下来会发现这里其实都沾满了那个血渍。它这个其实还算好，只要病人没有什么传染病，什么 B 肝啊、艾滋，即使回去洗一洗，还是之后还是会用。可是比较惨的是怎样？比较惨的就是说遇到那种，比如说你打开他肚子里面都是粪便。哦，比如说我一个70岁一个阿公，他大肠癌阻塞，那阻塞之后呢，他就撑，然后撑到后来已经肠子都破掉了，才跑到急诊，那整个肚子胀得跟青蛙一样，那结果剖开他的粪水就这样流出来，就刚才只要血有流到的刚才讲出血的位置，医生碰到的位置其实都会碰到，他是大肠癌，他的状况也很危急，你得尽快去把那些东西破洞。该修补的修补，该切的切，那病人的生命真相也不好，你不能说我下去洗个澡再来，不可能。所以其实对耶，真的。其实你只能忍耐到这个粪水在你的鞋底里面，最后是干掉的那种状况。好啊，然后整个处理完之后，再去整个灌洗，然后那些东西其实都会丢掉。外科医师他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其实也只有忍耐，而且下来还是没有拍拍手。手上都大便怎么拍？再喷到脸上。对，而且医师千万身上不能有伤口。对，万一这样很容易感染。对，你这样有个伤口不知道，很容易感染的。所以你看医师有多
都伟大的工作。所以开刀的时候，基本上就不可能像电视这样还播歌，比如说可以放一些很动感的歌，还旋转，然后手术刀可能是这样。那个纯属虚构了。但是我听完医生讲，我倒是觉得以后要播放那个拍拍手，动完刀有没有就妈，掌声鼓励。就是找我们乐队去就有了。今天有掌声吗？那我还记得有一天真的非常深刻，那时候大概是最惨、最狼狈的一次。有一个80岁的阿嬷，那她说她会尿失禁，每次咳嗽啊，或是做运动就会漏尿。那这种我们就会请她来测试一下，咳看到底会不会漏，我们就请她上内诊台。然后我就说来，阿嬷你咳一下，我们看看会不会漏。可是那个阿嬷可能她早上喝完水没有尿吧，一咳整个尿就这样喷出来，我就吓得往后退啊，刚好往后退就洒在胯下。本来是胸口，现在变胯下。对，啊，西装的话就是西裤，反正下面就湿一块这样子。后来呢，好不容易看完上午中午到下午的时候，有一个第二胎说急产，他来的时候就已经7、8公分，直接到产房去了。那跑到产房的话，因为第二胎真的是生蛮快的啦，那个妈妈非常的有感觉，她就说啊要用力了，要出来了，然后出来了吗？就不是，他把大便挤出来。那我们正常的状况是会帮产妇去灌肠，那有的时候会让她排空膀胱，为的就是要防止这个便便啊小便出来，到时候宝宝就是沾到小便大便这样。可是因为第二胎急产实在是太急，那她自己也蛮尴尬的。后来在第2次痛的时候就一样，尿就喷出来，就是洒得我满身这样子。第3次宝宝终于要出来，冲很快。那冲很快的时候，我们来不及破水，整个水这样啪，整个破出来，所以一样整个下半身都是全湿的。这就是我亲身经历，因为我那时候生第1胎，就我很适合生产就对了。我讲起来有点害羞，就是因为我生第1胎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开始痛，然后我就说医生，我要无痛分娩这样子。然后后来那个护理人员就进来，他就稍微检查一下，他就说你打无痛分娩来不及，浪费钱。提早讲啊。他就说这个如果你现在打的话，就是你还没有感觉。你可能就要生了。后来他就出去一下子，然后我又阵痛，他就进来，他一定没有想到说会生这么快，因为他想说第1胎嘛，所以他就是稍微检查一下，然后摸一摸我的肚子，然后我那时候就感觉一个阵痛，你知道那个羊水它不是流出来，它是喷射状。这整个喷出来，所以那个护理人员他刚好在看，你知道吗？他是整个脸就是这样，然后我说真的，我好糗，他也好糗，那他也很镇定，他说啊没关系，没事，我去看一下，就是找我的医生，因为我的医生完全没想到我会这么快，所以我的医生根本不在医院，还要去联络他回来这样，然后。我真的是急到连阵痛都不知道痛，你知道吗？我就很糗，就你没事吧，都已经忘记我在阵痛了，就当场就一阵混乱，你才知道说那个肚子的用力。所以你说什么便尿，我觉得是有可能，因为其实我们用力，我们根本搞不清楚是哪里在用力，拿捏那个力道啊。就女生不是先破羊水才会进手术台吗？不一定，就是他怎么知道？没有，我还没有进手术台，我还在那个旁边观察。阵痛，对，我还在阵痛。一般是羊水破到医院去嘛，你那没破就已经到了。因为我是第1胎，然后已经到预产期那一天，然后那时候就有很多的说法，说已经到预产期了。不要等了，要不然怕他吃到太便干嘛？所以才会有这种情形嘛。对，一般是破了羊水才慢慢去。对，第1胎的话，第2胎有时候痛就要去了，不然他来不及，破水就要生了。电影电视为什么没办法这样拍？观众看了会有压力啊。转台。以后就更没有人要当医生了，你的屎尿要这样拍出来，光演啊，观众都有压力的。对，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看电视，会觉得医生就是梦想职业啊，觉得哇很帅啊，手一动，双手擦，对，音乐一放就开始，音乐就开始，对，哪知道手术完袍子一脱。但是你的现实真的不是这样子的。其实泌尿科主要就是管人体的下水道嘛，所以刚才讲的就是尿水啊、血水啊、粪水啊，常遇到。那刚刚我们在刀房里面做手术，常常就会穿一种穿着叫鱼饭装。
大家看到鳗鱼的那个，对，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做射护线刮除术的时候要挡住那个血水，所以这个整个是穿鱼贩装。但有时候场景不是发生在开刀房里面，我们没有办法去做这些装备。像在急诊室有时候遇到很困难放尿管的一些案例，像有个60、70岁的伯伯啊，那在急诊室里面因为一整个晚上都尿不出来了，那急诊室当然第一步就是放尿管嘛，然后实习医师出来了。然后住院医师也试了，然后主治医师甚至主治医师自己都下来试，还是放不进去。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出动这个东西，叫做我们泌尿科的重兵器。这个叫做尿道的扩张器啊。其实我今天只有带，你们底下有那么粗放牛的吗？对。其实这个 size 我今天没有带得很齐，一般来讲我们从8号一直扩张到30号。那不是啊，你那30号是给谁的？没有，一般正常男人都可以扩张到这个尺寸。哇，对，怎么可能？会痛啊！所以我们在做之前一定会灌麻药，灌完之后再慢慢从8号，然后10号、12号、14号一直扩张到最下面这个30号。当我们拿出这个的时候，病人都会很有压力啊。一定很有压力啊！怎么可能没有压力啊？弹性很好。对，其实我们人体的尿道的弹性是很好，连女生有时候真的尿道口狭窄，我们还是会用这个去做扩张。女生也会用到那么粗的，对，女生也会用到这样去做扩张。好恐怖那哦！这个案例啊，其实我们扩张完之后啊，当然就见猎欣喜嘛，因为那当天手感很顺，就放得很顺，大家想说啊，应该会通得过去了。那尿管一放之后，这个北北啊，因为它已经积存一整天的尿，大概尿里面至少有800-900 cc 在里面。然后突然间一整个咳嗽，它里面的那个尿水跟混合，前面因为没有放进去，会有血水，就整个喷出来。然后当然速度不够快，所以变成从上半身一直到下面全部都是。然后后来走出来之后，护理人员就问我说。邱医师成功了吗？当然成功放进去了，但是问题是我走出来之后好像命案现场。我就讲到我就是拿肾结石，不是醒来吗？醒来后来我膀胱很胀嘛，很胀。那医师说要不要放导尿管？说不用，我自己来。结果你知道我站起来大概10分钟，然后就光想导尿管就很害怕，就一直用力，10分钟才尿出来，尿不出来。瓜哥，我有这种经验，尿出来都是有血。对，我是开膝盖下半身麻醉嘛，对吧？然后我就醒了之后，就有朋友来探望，我就一直聊天，是什么麻药退了就聊天，然后护士在问我3次，你有没有尿？我说没有。然后第3次还说你再不尿，我帮你插导尿管吗？这样就一尿了5分钟哎，要很久，就是很多，但是因为你下半身麻醉，你没有感觉，但是你憋得很胀了。对，但是你没有说你为什么开刀那个地方，这个故事比较重要。对，瓜哥比较了解。他是因为我就是后空翻，因为我以前在偶像团体，那老板坚持要我们后空翻，把膝盖摔坏了，而且是在录影当下。哇，我就一直哭啊，因为我知道哇，这次不得了，因为我摔了很多次膝盖，我都站起来。而且他是游泳国手队啊。对，我都继续跳。那一次起来，我知道哇，完蛋了，就是我是没有办法走路的那种。那后来是被扛着嘛，上计程车去急诊，我就先照了 X 光，说是韧带轻微的撕裂，进而去照了 MRI， 因为我是连那个蹲式的那种外面的厕所，我没有办法蹲下去上厕所，是卡住的。我就觉得应该没有办法再翻了，我就照，他就说只是破软骨，半月软骨有点破掉，我们开关节镜进去修复就好。半身麻醉进去关节镜之后，我躺着，手术到一半我这样弹起来，然后我就迷迷糊糊的，我就这样看，这样子扫视一圈，那就是医生在前面嘛，旁边护士、护理师这样，我就扫一圈，然后所有人就对我，然后就把我压下来，我就再继续动手术。在干嘛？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会弹起来，弹起来之后我就迷迷糊糊的，我在哪里？就是这种惊慌，就压下去，药再加一点。半身麻醉之后，有的手术时间万一有比较长，比如1小时以上，为了减轻病人的焦虑，他会打一点点镇静剂。那有的人就会半睡，甚至有的人比较躁动，他会让你有一点睡着。我觉得他们算聪明，像
我觉得那以前我去开刀啊，开疝气，我的医生就大不治，他就是没有给我镇定剂，所以就弄得彼此都很狼狈。因为我半身麻醉嘛，那我很紧张。那你知道医生他要开刀之前，他会先压一压，说你有没有感觉？然后因为我很紧张，我就说有感觉，有感觉这样子。然后他就再压一压，他就说你有感觉吗？我说真的有感觉。我说医生你不可以开，不可以开。然后他就好，就所有的人一直好，我们一定会等你没感觉。然后后来他就压，我说医生真的有感觉，我觉得药量不够，真的不够，因为我真的感觉到就是压着嘛，然后就看到护士就一直在那边挡来挡去这样子，然后后来就医生就默默的很小声讲说我已经开了，全场一直在哇哇叫，然后你就看到护士很忙，因为护士就这样防守，对，就是防守，就是他会在那个医生跟我之间在做不让他看，这样很恐怖。对，大部分病人他其实还是有点感觉，但是他痛觉会消失，所以他有点感觉是正常的。对啊，我就很紧张，我就是说，我一直觉得他要背叛我了。那针对一些比较紧张的病人，我们真的是会事先在打半身麻醉前就先给一些镇静剂。可是有的人起来一大闹，他不知道哦。哦，对，这个流程是不知道。因为给完镇静剂这段时间，他其实是会失忆的。对。我们的电脑病历上面哈，其实每个病人都有一个特别记载啦。还有一个3岁的小男生哈，他进来门诊以前，我就先看了他的特别记载，上面写了3个字。很会吐，所以他进来之前哈，我就把口罩先戴好，然后养成习惯，眼镜也把它摆正，护目镜，然后再来呢，那个呕吐的桶子随时准备接的，就先摆在随手可及的地方。进来呢，我就每个动作非常小心，但是他真的一进来就开始哭闹啊，那种样子就是随时想吐的样子。我第一次压下舌头，哇，看到喉咙有一点发炎。我就迅速把口，你那个压的很容易吐人。对。然后我就跟妈妈说，这个喉咙真的有点红红的，这个大致上来讲应该是病毒感染。妈妈就说，医生你要帮我看仔细一点哦，你帮我看看喉咙底端有没有破洞哦。然后我就再把它看深一点，然后看深一点的时候，我桶子又拿回去，而且我身体还往后退了一下，因为我真的很怕他吐。好险他一直哭，但是好像没有什么想吐的感觉。我还是不死心，因为那3个字一定是有道理的。我就跟妈妈说：“妈妈，那个桶子麻烦你帮我拿着一下。”然后我就转身开始打。过了1分钟之后，哈，孩子继续哭，妈妈可能是觉得没事了，她真的桶子就放下来了。一放就吐脸上。晚发型的，马上看马上吐啊，都已经过了2分钟、3分钟才吐，所以他是从侧面，头发也是，耳朵也是。那我们以为眼镜有用，拍谁他从旁边吐，我后面是水槽嘛，妈妈一直在跟我道歉，我就把眼镜拿下来，口罩拿下来，口罩里面都吐，然后一边说妈妈你在讲什么？耳朵里面都是呕吐物啊！那你还没有做这个动作？就是游泳，所以又混到里面去了。口罩里面有灌满吐。我就上去那个另外一个房间，至少头发稍微擦一擦，耳朵稍微擦一擦。下来哈，虽然现场清理干净了，可是我一整天都闻到一个很臭的味道在我身上。对，更惨的是，我隔天也开始吐了。你感染吗？这就是被他传染啦，那个病毒进来到我身体里面，所以我就在那个很会吐后面挂号讲非常会吐，应该要加晚发型，还要加晚发型。对，的晚发型，这样没有伤口，你很多会。对啊，鼻腔啊，黏膜、眼睛啦、眼睛、鼻子、嘴巴这些地方都看那么多会。病人，那风险有多高？我们皮肤科有个很臭的瘤，叫做粉瘤，多臭呢？就像牛肉面坏掉，比那个蓝气死羊奶气死还要臭，而且10里之外、1000里之外你都闻得到，臭到不行。那它是皮肤科最常见，我们有时候一天要开非常多台，但它不好开。那我刚到皮肤科的时候，学长就说：“来，学妹，我示范给你看，我们皮肤科最常见这个粉瘤，它呢就像这个水果李子，还有一个皮，里面有馅。这个李子的皮，你要轻轻的把它化开，再把它整颗拿起来，你的技术要很好。如果你一不小心，他边讲就边准备嘛，然后呢，如果你一不小心把它划破的话，东西喷出来。”那你就糟糕了。像学长，我技术是非常好，示范给你看，然后就这样哗，然后就啪 shit，然后就火山爆发，
整个那个风很大颗，可以大到比贡丸还大，喷了他整个脸。然后那个也是，那真的很臭，而且它是半固体的，就是说加一点融化的起司。好，我大概有那之后1个月都不吃起司。那喷到有时候你投一台那个开刀房的天花板都有，真的很，它那个威力之大的，像奶黄莲蓉包那种。对，像那个爆浆有没有？爆浆奶黄。黄包花哥，我也很对。然后学长就很尴尬，然后他卖成 shit， 因为真的很臭。可是重点来了啊，医生不能说等一下我去洗一下，回来再帮你开啊，就很臭，他要坚持继续把它开完。然后病人也很尴尬，因为毕竟是从他身上冒出来的。然后学长就很认真把它开完，然后开完之后缝好以后，我觉得他眼角有点泪光，就是有一点被侮辱到，本来要炫技的就被喷的都是。缝好之后呢，也不讲话，就去洗了半个钟头。在当就是还是很年轻的刚到急诊室的医生的时候，你讲快一点，我以为我在当小三的时候，就是小医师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就是那天刚好被开始要到急救区了，急救区说病人来的时候，就大家就蜂拥而上，然后你就开始要找位置。那我那时候是最会 CPR 嘛，那所以那时候我就刚好有一个病人一来，然后我就开始就进入那个团队，结果刚好那个有一个护理师学姐，她很厉害，她就先跳上去 CPR， 我就站在她后面，我想说如果她累的话，我说学姐如果你累的话，我可以换手，对，然后我想要加入这个团队，就后来学姐就越来越累，好像开始要有点速度慢下来了，我就问说学姐你要不要换手的时候，我就发现哎奇怪，我眼前怎么是一片那个皮肤色的东西就它的背后是皮肤色的。我一看他的裤子啊，他在压的时候，他裤子已经掉下来了，掉了后，然后你就看得到他穿那个，我们医护人员都会穿一种非常强的那种紧身的那个袜子，比较不容易静脉曲张。然后学姐就说：“好，学妹，其实我累了，我要换手，这样，就我就往前面抱他。”然后他就说：“学妹，你到底会不会接手啊？”我其实是要把他的裤子先拉起来，对，然后就把他拉起来，然后我就把那个裤子这样束给他，然后再接手这样子。可是从那天之后，那学姐就对我很好，因为他知道，他后来才知道他裤子掉下来。可是其实我们裤子掉下来，在开刀房其实也蛮常见的，只要因为我们那个很紧，那个裤子紧到你是没有感觉的，所以我们那个外面那个手术裤是松的，所以你只要走路，你如果没有绑紧的话，它会掉下来，但你不会有感觉。所以可能你走一走的时候，你发现你裤子已经在下面了。所以后来我不穿全部到腰的，我穿膝盖以下的。你们应该也都穿膝盖以下的。对。所以刚刚谈了，不是像电视电影拍的那么神奇。对啊，那么帅气。对，说真的，他如果把它拍出来，我们常常看也蛮写实，小孩子拉出来全是那样的时候，也是会觉得哇有压力的。对。更何况开刀。有的电影拍得很写实啊，开刀开始割心脏、割肝的时候，你也不太敢看。对，所以他们真实生活是这样子，只是我们电视要因为让观众看得舒服一点，所以会尽量把它美化。对。来，接下来我们看第二样。看诊检查很重要，这些动作好尴尬。见实习医师那时候一组大概就3到5个人嘛，那我们刚好去跟老师的教学门诊，那老师会规定说，只要男人一走进来，我们理学检查一定要包括会阴部的检查，在泌尿科一定要做。那当然也包括所谓的肛门指诊，大家觉得这个动作蛮尴尬的。那刚好这个病人他其实是来看结石。对啊，他也知道他挂的是教学门诊，所以一定会有老师在旁边教学这样子。那老师就规定说，每个人都要上去做一下这个射物线肛门指诊。那好，那也征求病人同意了，病人就趴在床上。那第一个实习医师就进去了，手指头都伸进去。那我们大家都很雀跃嘛，因为从来没有摸过射物线是什么感觉，每个人戴完手套都跃跃欲试这样子。第一个进去了，整个摸了一圈，大概摸一下他射物线的大小跟质地，后来推出来了。第二个实习医师呢，又赶快换我，然后进去摸了一圈，然后再出来。当时真的会很兴奋啊，因为没有摸过。那到第3个的时候，我们其实已经察觉到病人的脸色已经有点怪怪的这样。然后后来终于5个做完之后，其实我们才搞误会老师的意思。老师的意思是说，每一个病人进来，我们就1个人上去就好，不是说一个病人进来我们5个人1个都要上去。对，那当然也要跟这位病人感谢这位病人的奉献啊。不过他的确蛮不开心，因为他走出这个门诊就很用力的把整间门关起来，然后咬了一句3字经，就说这间病我办不来啊。那个算教学，对不对？对。我们现在有教学门诊，我们一定会跟病人讲清楚，说这个一个下午可能才看1个2个。那请问一下，病人应该有一些好处吧？
那个我有看过，他会被问得很仔细啊。还有那个诊疗费可以就是比较便宜，对嘛，应该有点好处啊。诊疗费会比较便宜，因为我之前看那个胸部的也是时候，大家这样，就是因为我挂不到。啊，挂不我到。挂不到，可是我很急，我就只有那天可以看诊，所以我想说没有看过，要好像好那就去刮刮看。几岁发育完了没？已经出头了。对，然后那时候就是那时候有3个实习医师，对，等于他们就在讲，他说哦哪边，因为那时候我摸到胸部好像有硬块，所以那时候就去检查，说他们每一个医师都会这样子摸，然后摸很久，摸很久。那你不会不自在吗？因为我不知道有3个实习医师，他现在那个也是5个，见实习医师大概5个，跃跃欲试。对啊，我想请教一个问题哦，就是说手指一定够长吗？还是说有人会长在里面摸到？其实大部分手指都是够长的，但是问题是有些人是过于肥胖。就摸不到了。对，因为它外面脂肪层太厚，我们那种就真的没有办法。对，你懂我意思吗？每个人进去会摸到的射护线是在肛门后面嘛，你被摸也会有感觉，因为一摸你就会有那种尿尿的感觉。对，可是有的人可能真的手指不够长，对，真的手指不够长，我们会跟病人讲，然后当然后续可能就安排一些超音波，用超音波的探头进去整个做。哦，有嘛，哦，对，胖的一点的就会，是。所以其实比较尴尬的地方指诊不外乎是胸部啦，还有这是肛门啦，然后还有女生的阴道那附近。那其实我自己遇到一个真的很尴尬的状况，就是一个70多岁的一个阿婆，那她主诉是说她大便有血，那大便有血就来我们门诊看嘛。那我说你大便有血，我们一定要检查。她说不要，医生我这是底层，我绝对就是不要检查。好，那我就先开药吧。那开药完之后，隔1个礼拜真的没有比较好，由家人带过来。那我就跟他好说歹说，你一定要检查。后来我还请他家属就是劝他啦，因为真的还是需要检查，我至少要初步的评估啊，不然万一耽误到病情有什么直伤害什么怎么办？好说歹说呢，阿婆终于上了那个诊疗台。那结果我们就把那个润滑凝胶弄一弄之后，那护理人员就站在旁边，那阿婆就很紧张，脚一直不肯弓起来。后来好不容易劝了半天，终于弓起来了。那因为我算资历很久，所以我们做这个很快嘛。我们手就要想说快一点，病人也比较不会不舒服。手一伸过去，然后病人一碰到我，他是屁股一往后，我的手是直接戳进阴道里面去。我是要做肛门指诊，结果戳到病人的阴道，然后呢，结果阿婆就啊一声，然后呢护理人员也啊一声，然后我是强制假装镇定，你知道，因为我知道那个一进去就知道不对，然后就赶快出来，然后出来的时候就说阿婆你不要紧张了，因为年纪大的人呢，有时候下面出血呢，他有时候是。泌尿生殖器的输血，或者是直肠出血会分不清楚，所以我们这边也会大概看一下。那但是我知道我在讲这个的时候，其实我脸是红的，我应该脸到耳根都是红的。好，那然后后来出来之后呢，就是说你这一次真的不要再动了，我要好好检查这样。那后来当然检查完，那但是当然出来之后呢，我怕说阿婆回去搞不好会回去跟他家人讲说这医生就不输贵也赶我出来。所以呢，我还特别跟他家人再用刚才的说辞再讲一遍，因为老人家会分不清楚下半段到底哪里出血，所以我们生殖泌尿器我们也会仔细的看一遍这样子。对，其实讲的时候自己是很心虚。对，我们以前是小儿科，但是我们会被派到其他科去再做一些比较特殊的训练啊。有一次我去皮肤科，那皮肤科的主治医师就跟我说，陈医师，你来这边如果只是跟着我看门诊，其实你也没有能够学到什么东西。那如果待会有些病人你先做一些初步的检查，检查完之后我们再来讨论你的看诊方式跟这个学习一些东西啊。结果我就自己一个诊间，那妈妈带着一个14岁的女儿进来看病，妈妈主要说这个嘴唇上面有出现一些黑点。那种黑点感觉上很像那个黑芝麻，再加上那个海苔，就吃完没有擦嘴巴粘在上面那种感觉。那我就养成习惯说，除了这里有黑点，有没有哪里有黑点？然后这个顺便问他有没有什么咳嗽、流鼻水，全部都把他仔细的问一问。我就跟妈妈说，那我们等一下会帮他做个肛门的检查。那妈妈吓一跳，女儿也哇了一声，那妈妈就说，我一直以为皮肤科就只是看一看而已，我们还有传言说什么皮肤科医生这个第一眼看不懂是什么东西，以后就看不懂了。然后我说没有，我们想说还是仔细的检查一下比较放心。那其实后来我还真的帮他做检查的时候，那个小女生哇哇叫，扭来扭去，因为她根本没有心理准备啦。那
做了这个肛门的指诊哦，发现进去大概6、7公分的地方，还真的摸到一个肿块。因为我们这个训练本来就在讲说，如果嘴唇上面有这个黑点，我们要想到一个叫做黑斑息肉症候群，叫做 PJ 症候群。它就是如果你嘴唇有黑点，肠胃可能也有息肉，它也可能会转成这个癌症。我就把这些检查全部做完，就拿回去跟这个皮肤科医师互相讨论。皮肤科医师就，学弟，这肛门指诊哦，通常我们都转去肠胃科做了，我们皮肤科都不会做了。不过既然你已经做了，那就做了。我们接下来就安排他做进一步的检查。后来呢，因为这个疾病哈会有这个癌性，也有家族史哈，他爸爸那边的家庭也有很多人有同样的症状。有一次就是有一个北北也是这样，然后他是常常被插尿管，然后他射护线真的走到尿道这里有狭窄，所以那时候实习医生不行，住院医师不行，那我实在不想丢急诊的点，因为我们每次叫他们的时候，有时候有一些就是态度不是很好，然后带着那些会不会病人看到那个管子又很紧张，那些通条都很紧张，我觉得我的泌尿外科训练也很强啊，很扎实啊，所以我就开始第一次插不进去，后来我就灌了很多的那个胶挤到里面去，粗的不行，好，那再细越来越细越来越细，后来我用到男人最细的了，还是不行。所以那时候我就想到一招，那时候我就问北北，我说你之前也常常被插嘛？他说对。有人这样问因为他们这种应该很有经验，所以那时候我就要做一个，如果我可以不用找他们的方法，就是我另外一只手啊，就要直接从他的肛门去把射护线顶上来，那这样子的话，那个角度就会比较顺，这个管子就可以通过去了。对，我才进去一顶啊，他就大叫说臭杀，然后他就说，对，他说怎么那么痛？他说你到底该干嘛这样子？然后他就觉得被侮辱了，我就说对不起，我以为你已经知道了，可是我还是要赶快把那个插，因为真的过去了，就插过去了。后来原来他没有被这样顶过，这样，所以我觉得很不好意思。那以后的时候，我都会先问清楚，你之前很难插的时候，你还有没有被做别的事情这样子。对，你要问他，你刚才问你常常被插嘛，有没有插进去很深的地方？对，你要问的嘛，问清楚一点。对，其实它这个原理啊，就是我刚才讲，把尿道这样到射护线变成这样一段，它有一个 gap。那田医师在手往上顶，就是把这样整个顶上来，所以它就变成这样子，就可以直接进到膀胱。所以本来是碰不到那个。对，本来就是你会一直顶在射护线这一段，那现在你把它往上顶的时候，从直肠往上翘嘛，那它尿管就可以直接这样上来。所以这是一个蛮有智慧的一个。对啊，你不是学泌尿科怎么知道？我们每个月都要，就是我们实习的时候每个月都要去。我那时候在泌尿科还蛮认真的，而且我被骂了之后，可是我的实习医生跟住院医师觉得田医师真的很帅，对，厉害，成功了。是，像我们妇产科的话，就是会常做阴道内诊嘛。那我还记得，有一次就是蛮特殊的一个状况了。那因为我们病人其实蛮多的，所以刚开始的话会有护理师先帮我们问病人的一些病史这样子，所以我们就很习惯。大部分护理师会帮我们问说病人有没有上一次月经什么时候啊，有没有性经验啊之类的这样子。那时候跟我的是一个比较年轻的护理师，他可能状况还搞不太清楚。那病人来看的时候，他就说他有不正常的出血，那另外下腹会痛。那有一些觉得怪怪的分泌物这样子，那这种直觉我们就是要帮他做阴道内诊，看一下分泌物和出血是哪里来的。那病人大概40多岁，那我也不疑有他，就请他上了内诊台这样子。那上了内诊台就是我们就说，我要做内诊，他也没什么反应这样子。那可是稍微拨开的时候，奇怪，我们正常的话，如果是有性经验的话，那个处女膜的部分大概都会有裂伤啦。那个40几岁的女性就是完整无缺这样子，当下我就有点紧张。我就问说，那个小姐，不好意思，你有做过内诊吗？她说有啊，过去有做过内诊，这样子都有帮她看，然后有荧幕这样子。我心想，有荧幕不对，我们内诊的话通常不会有荧幕。我说那个应该是超音波吧，她从哪边帮你看？她说从肚子上啊，从肚子上帮我看。我说那你有性经验吗？他说没有啊，为什么我会有性经验这样子？你怎么会觉得我有性经验？我说没有啦，就是因为看起来
外观看起来还蛮正常。那个时候我就不敢手伸进去，或者是拿鸭嘴来帮他做检查，就知道他没有性经验了。我说对，所以我们这个检查呢，我就是帮你看一下外面的部分哦，外面外阴的部分好像没有裂伤，所以这个血呢不是从外面来的。那因为你没有性经验，所以我们等一下再过去帮你看那个超音波，我们再用荧幕这样子看。那好不容易就化解那个危机，不然的话当时其实非常的尴尬，因为病人已经是躺在内诊台上，底下都没有穿这样给我们看的。那所以有的时候就是要非常小心。那个时候我也学会，其实有的时候不能太相信护理人员，要自己也要问一下才行。没有，因为这个真的很尴尬，因为我自己亲身的经验。我觉得生完小孩子比较好，可是以前就是还没有就是结婚生小孩的时候，也是啊，就想说可以做那个子宫颈抹片检查。然后其实我后来遇到的都是女医师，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第一次遇到的是一个男医师。那虽然旁边都会站护理人员，然后呢，可是他就站在那边，那你会有一点紧张，他会先稍微撑开，然后你撑开其实会有冰冷感，然后你会有一点点痛这样，所以你就会忍不住啊，然后。对方也很尴尬，你会痛吗？这样，然后我说不会，然后就是你知道你就觉得在这个诊疗这件事情好像聊什么都不对，发出任何的声音都很尴尬，对，然后你就看到他在检查，然后就很快，然后你就看他耳朵就慢慢红起来，然后我们自己也很尴尬，然后就整场就是充满了尴尬，然后就好，然后我也不知道到底。就是反正他也没有交代什么，就是等报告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如果真的是第一次，可能有的时候还是找女医师，可能要跟医师沟通嘛。对，或者是结完婚就还好了，生完小孩就觉得好像没什么差。小孩都生了，哪有他？对，就觉得。可是真的结婚前你就觉得好紧张哦，对，然后你又自己发出那种娇嗔的声音，自己又觉得很尴尬，就是什么都没有，就很难解释。当兵一定会被脱裤子检查嘛，那第一次绝对每个男生都很害羞，不管是男医生女生。会触诊吗？还是就是看而已？他会看你们上一起咳2下啊，对，整个都要检查，甚至射护线这就都要检查。所以之后像我们这种老男人，你还没来我们就已经脱好了。对。没错啊，就是生完小孩就觉得有差，真的有差。人家说人家还没讲什么，自己就已经把脚妹了。你好，我平常是活动主持人，对，然后我因为有这个私密处发炎的问题，然后其实已经有反复大概2、3次，对，然后我就以前都去同一间医院给女医师，就是指定一定要女医师检查这样，结果呢，就是因为他反复感染，所以我就觉得不行，我一定要就是要。真的要好的这样，所以呢，我们上网查，然后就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医生，大家愿意自费，就是他完全没有健保，他就是自费，所以要很高的费用。医术那一定很高。对，去给他看这样，好，然后我就去了，可是我没有看说到底是男生还是女生，我就想说一定要赶快好，所以要赶快去。结果去了之后呢，结果发现是一个大概60几岁。70岁的阿公，对，阿伯好，然后对，60岁不能叫阿伯了，不能乱叫。对，然后结果呢，他就非常可爱，就说好去，你去里面，然后脱掉这样子，然后他就因为我就已经没有预期说是男生，所以呢就非常。可是你看他年纪，你更没有压力啊，就是不行啦，就都不能给人家乱看啦。都长辈啦。对，然后我就说哈，我就这样哈，然后就说。哦，你不想看吗？好，那没关系，那我也不想看了。但是就是如果你要给我看的话，这样子我会比较清楚哦，这样子，而且我还会放显微镜哦，让你知道是什么病毒哦，这样。好了，就进去了。然后进去就里面就有护理师，然后我就一开始很别扭，然后就还是脱，我就硬着头皮闭着眼睛就脱，然后就上去了这样子。然后呢，他就一来，然后他就马上就打开。然后呢，就开始用水柱啦，什么东西开始疯狂的清洗，就是用非常大力。我说啊，然后就开始叫到整个医院全部都听得到我的叫声，这样。他说我跟你讲，我也不想用，很酸，我这样子每天挖这样，我手也很酸，我一天要挖好几个哎，这样就是有点用开玩笑的方式，又有点诙谐的方式，就跟我讲这样。然后我就觉得很尴尬，可是过程当中，我就是从头叫到尾。这样就是用那个刚刚，可是你是发炎吗？对，因为他说就是那个发炎的地方其实是会占据整个阴道口，然后它的整个折壁里面全部都是那个豆腐渣。那后来是什么菌啊？豆腐渣霉菌。豆腐渣霉菌。他说他只要他做这件事情，只要1天1次。就是清这么1次 over， 但是其实平常呢，大概要吃药，然后什么，大概要1、2个礼拜的时间才有办法到恢复。可是其实我那一天真的给他清完1次，
就是那一天就结束。但是他那天真的是用非常大的力气，就是全部这样子疯狂的挖。可是我没有听过可以有洗这个的那个是要自费的。就是真的那个费用，就是一般医生是没有。这个应该问。其实，在盥洗的部分，以前是常做了。那其实现在我们慢慢把观念就是转化，就是变成说，其实阴道环境的维持比较重要。那因为会有念珠菌的话，大部分都是免疫力变得比较差的时候，那原本阴道弱酸性的环境没有办法被维持的时候，这样子清掉当然会有帮助，但是其实更重要的是如何去建立免疫力。所以抵抗力要够，睡眠要够啊，对，要多喝水了，对不对？对，一个20几岁的男病人，好，就是挂一个学长门诊。那学长门诊有实习医生跟诊嘛？那这男病人呢，其实他在他的私密处阴囊的地方有长一些红色、黑色的点点，他就很怕说，哎，这是不是性病？会不会传染？他还没开始用多久，想说会不会就得到了什么性病这样哦，非常的害怕，所以他赶快来大医院看。那学长呢，就拿那个皮镜就是一个放大镜，有 LED 灯。看看就跟他说，哦，没有，这没关系，这是血管角化瘤，但是在阴囊上面会有一些红红黑黑凸起的一个颗粒，其实是良性的。那你仔细看那个，其实老农民非常多。这是在阴囊的地方，阴囊的地方。对，那当然实习医生才刚出社会嘛，他根本就没看过。他说哇，这什么好神奇哦！然后那个实习医生都不会掩饰自己很惊喜的，然后他自己看就觉得哇很不得了，这辈子第一次看到，然后就叫隔壁的那个一起来看。然后他说哦，他还跟他那个隔壁的那个实习生，然后你看这里有，这里还有，这里还有，然后好像看宝贝还翻来翻去，然后那个病人就很尴尬说哦，我在这边这样子被翻来翻去，然后那个想说好，就这样。那病人就说，哎，这个要不要紧？他说没关系，不理他也没关系。那想说我都来了嘛，哦，那医生有没有得治疗？他说你如果要变小一点，我们就帮你做冷冻治疗。哦，冷冻是零下196度，在淡淡的地方其实是蛮痛的啦。那病人说。反正钱都付了嘛，然后他就说好，他要去治疗室。就去治疗室的时候呢，又再被看一次，因为那天刚好见习医师、实习医师，所以你们看病的时候尽量不要9月的时候去看医生。见实习医师什么都没看过，刚开学，对，刚开学很有热忱，都不会翘课，我很认真，大家全部都挤在那边看那个血管角化瘤，然后病人又很痛，然后又很多人在看这样子，然后从。做完其实那个要做很多次，但那个病人再也没有来过了。给我补充一下，其实真的就是在可能寒暑假的时候，真的就是大家比较多时间，那些年轻的男性朋友就会去审视自己的下半部，然后他们就真的很常跑回来门诊，就说医生，我那个地方到底长了什么，可以帮我看一下吗？其实大部分都是这种血管角化瘤，那这个东西就最怕袖针。袖针，你去抠它，有时候会破掉，它像血管瘤破掉一样，整个内裤会都是血。那这个有时候会真的长到100-200颗以上，会密密麻麻的，也有这种情况。哎，其实只要你外观你觉得还可以接受，一般不需要治疗。但是有些人他一直要求说他要治疗，我问他说你会很重视这个地方的美白吗？因为它就是黑黑的这样子啊，当然它不会造成什么任何。他有什么亲密关系，女伴会吓一跳吧？有时候有些尴尬的状况啊，就是比如说。病人不是一个人来，但是又有比如说他的亲朋好友谁跟着来这样。然后我举例就是我一个20多岁的一个女孩子，那她在做一个乳房的检查，所以我们一般会请病人呢到那个诊疗间之后呢，然后就是把超音波机器弄好，请护理师带进去弄好之后，我再进去。那到这时候有妈妈的时候，我会问她说，你要不要一起进来这样子？然后呢，后来我们就是场景就是病人。护理师，然后妈妈在那边，好，我进去了。我进去开始做超音波，那做一做，其实状况都还好。那但是女儿就有讲说，我这边可能有一些硬块或怎样。我说啊，那我就再超音波看一下，没有。那我们会看病人的害羞程度，再来决定要不要触诊。因为有的真的很害羞，你直接触诊他会吓一跳。所以那一天就发生比较夸张的状况，就是说。我触诊之后呢，我本来想说后面这样检查快要结束了，然后妈妈就说不是啦，医生我摸他这里有哪里有，你看你再多摸几下，你这里要摸那里要摸，然后说我好摸给你看，那我也超音波做给你看，然后都做完了，他又说不行，我上次摸不是这里，还有那里这样子，啊几乎快要把我的手牵去帮他摸这样子，对啊，有时候这样就很尴尬，我就说好，我就说好，那没关系，你要求的部分你再讲哪几个点，你一起指出来，我再一起整个做一次给你看这样子。可是老实说，我觉得那个女儿应该在那边
应该是满脸问号啊。对，一直妈妈一直叫一个男医生去拼命摸他那个，是，有的很积极嘛。对，我今天听那么多故事，我们的了解，每个医师都希望可以在病患面前呢，保持帅气的一面。可是生病的时候，你哪顾得救人为第一？所以你看到今天谈这么多故事，我们对医师是不是要按个赞，对不对？在这边也恭喜瑞君啊，出了一本新书，再介绍一下。是的，好的，我最喜欢表演，那大概是第一本用表演的观点，然后来融合，希望小朋友可以认识自己，然后也可以发挥想象力，然后在适当的场合，让真实的自己可以展现出来。年龄是2岁到8岁都可以，然后从父母导读到自己读都可以。那还有 QR code， 我在里面说故事。来，恭喜了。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